问你，这样跟陈翔组团，会选快歌还是慢歌？跟陈翔组团一定是快歌啊！我要快歌哦，我要当女主角。快歌吧。哎，为什么？因为我就可以刚好亲密的那个互动。对。比如双人舞，然后人家，为什么要死？如果是慢歌，我们两个这样对抗，我一定拍不了。会吐？不是会吐。没有，那没有，那他就背面，我就这样。背面，铁达尼号弄。谁准你把号码分好？烦啊！但你不能那么花心，现在就有团体了，还要一直想去演组。你还有罗赖榜，你到底还要几个？我们那是限定的，爱什么？限定的。那12月22号那一天可以啊？确定会来？你喜欢哪个版本？他刚刚说他喜欢大本的，对不对？小本啊，小本。小本。我选大本，这本的照片比较偏黑白，这本的彩度比较高。看起来心情比较好。录下来。不是你超狠吗？表里不一。节目下是不同的人。我跟你讲为什么？因为大本那个 size 很难收藏。不愿意为连城祥打造一个大的书柜。我为了这一本买一个柜子，那我其他要放什么？可是这本的照片真的好特别哦，我认不出来哎。对，你看我讲的没错，你看这个黑的。对，怎么样？你刚刚讲什么？我都忘了。他刚说这是黑白的，但你全部都是彩色。没有，不是我的意思，比较暗沉一点。你看颜色比较深啊。我妈明明你看，我刚才翻到这一页呢。后面是彩色的啦，大家不要误会。要送小赖一本 是？对，那就先不要签名，他12月22号。OK， 他就直接拿那个上来签名。我还要排队。没有啊，你可以插队，你就拿着上来说你有买。你可以插队。我都帮你准备好了，你不来吗？来，好啦，会来啦。你就穿得很姨妈来，然后我就会 cue 你上。然后我们就我还要穿得很姨妈，不然我怎么看到你？也太直，我会说话。我以为你要去旁边的什么成品逛街的。没有，我会打字说连城祥。可以，这样我就请你上来。好，就这么定。好不好？那天我们就一起吃。好了，他说他要来了。12月22。OK， 那你们也都来拍。好。好啊，怎样？他们来拍。反正我不在台湾。他会去拍。好，可以。好，排队。电视以及新媒体版图的完全娱乐节目，不仅娱乐专业受好评，更不停刷新新纪录。恭喜！ YouTube 频道达到新的目标，五月天帮你们做一个片头 Jingle。开播24年，完全娱乐成为各界最信任的娱乐品牌。娱乐圈焦点，华人娱乐第一指标，依旧最爱完全娱乐。无论是打开电视或是连上网络，就是要你无时无刻完全娱乐。